是很好的一个机会，锻炼机会也是。今年还是实力摆在那里，我四面见的也大了。对。我们说到这个中国的乒超联赛的一大特点就是这个冷门高手特别多啊，这种冷门特别多。就丁宁，我刚刚看了一下，已经输了5场比赛了。是。哎，不是说何卓佳就能赢他，但是确实就是回到国内联赛来说的话，其实有的时候真的是这样。奥运冠军在国内联赛的时候，可能胜率还不及在外边打比赛的胜率。何志家的士气和他的那种这个哎拼劲儿，真的都是高过一般队员。是。哎，我们这球有点够着打。其实我觉得运动员在比赛的时候喊起来、叫起来，是真的是对自己的一个释放吧。是，对的是。很能战斗的。对。拼劲儿很足的小将。挺大的，是，输也是很大的，他思路还是很清楚的。对手的球质量确实是高，但是何卓佳自己的这个思路很清楚。没错，他这个变线也是对的，是护台非常的好。漂亮，漂亮，好球，漂亮，漂亮！哎，漂亮！这球打的是真漂亮啊，真漂亮！哎呀，真的确实是要鼓掌叫好啊！这太漂亮了，球打！哎，所有的球员起立鼓掌啊！这个球打的确实是很长势气。不错啊，很早进入到了这种很兴奋的状态，当然了，得维持住啊。我不说他很能战斗，是这球真是漂亮，几次把丁宁打到了这个要丢分的边缘。基本上是本轮最佳这个回合的候选者之一了，有时候应该十几个回合有了。速度很快，对，他出手，他节奏上变化很明显。嗯，现场可能有观众在用闪光灯进行拍照啊，会影响到球员。拿出来看家本领，丁丁准备下顿式发球。何家的这个，其实何家今天的正手啊，接的还都不错。丁宁确实很有实力，是，这个丁宁实力确实很强。这一块变过来了。对，自己心态放好啊。准备了那么久，发球失误了，很可惜。小家伙一打到这水平，他就想赢了。嗯。可能对打几球之后发现可能哎
还能这个真的是这个半斤半两过过招啊，那想法一多有的时候就对，嗯，反而麻烦。漂亮，没错，咱拉的有点质量，慢节奏的一个加转加。霍尔加的这种节奏的变化是他的一个特点，就是慢的也能打，快的也能打。差了！什么？那就是有一个失误。丁宁也是全力以赴的在拼，丁宁感觉对，丁宁感觉这个劲儿给打出来了啊，发现对手打的也很让他提劲儿啊。漂亮，这个球是丁宁的实力的体现。丁宁的球太流畅了，是。没关系啊，接着发挥出自己的这个水平。主动出一个变线出界，太着急了，想变角度大一点。正手很有质量，好，向下压了一把，那球就很沉。从正手打到反手，这个很难打一条线。国家的战术还是很清晰。是。丁宁对观众是稍微可能有点影响的。丁宁来绝招了啊！他家的温度绝招就真管用，这是这就是关键时刻的得分手段。7-9，因为自己的两个发球还有机会。对，没错，就一分。面对这样的对手，不能有一点侥幸心理，这是实力绝对强。又来，最强大的选手。连接也是非常成功，这样的话是11-8拿下了第一局的比赛。那总的来说，其实何卓佳的发挥还是不错的，可以令人满意的啊。把丁宁基本上是就是逼到这种啊下段式发球都已经连用两次了。而且观众朋友们都觉得丁宁的中远台技术是非常好的，我们在中局的时候也看到了小将的中远台也是非常不错的。是，跟这个丁宁能够基本上很多球都基本上是相持，而且不落下风的这种相持，是不容易啊。处理球他那种回合非常主动，对，一直非常主动。是输球这个是确实实力上是有差距，这个是得承认，但是确实很多球自己打得不错。
毕竟还是个很年轻的选手啊，就是这个回合呢确实是打的是让人非常的激动啊。对，总体感觉何卓佳处理球还是挺合理的，每一分球感觉还是战术很聪明，很清晰的一个战术。丁宁的状态也是在联赛开始的时候呢可能也不是特别的稳定，是然后逐渐是慢慢在回升的。奥运比赛之后马上回来打，其实对于很多运动员来说的话都会要有很长的一种调整周期，调整过程周期。对，乒乓球队少一点，像羽球队啊这种，像林丹他们就很有可能就是之后很多奥运之后歇个大半年一年的都有。对，就是何卓佳的正手的这个拍型很有意思，往下压的一个拍型啊，挺有意思的。从正手掉到反手，对，挺有意思的一个打法的。他这个技术很特殊，是一般的像他这种拍型打不上的，是还是都能给稳稳的给压到你的这个动作结构的，对，这就回高了。但是丁宁这一拍没打上。磕了一板这个球防守，何卓佳今天是几次把这个奥运冠军打到就是感觉使劲拼尽全力的这种状态，我觉得对他来说已经是个肯定了。是，这个何卓佳也是一个很有潜力的队员，是在这个年龄层次里这是绝对尖的。对，哎呀可惜啊，之前的正手又把丁宁吓了一跳，感觉太急了。是就是防守这一块打得急了，之前正手那一块很精彩，你看这一块丁宁是其实是稍微有点没有准备的。丁宁的技术真的是说技术全面，一点儿不没有虚的。丁宁这个控台啊，控得非常的好。是是，你很少有无谓失误。是，就是一个节奏的变化。嗯。比赛。何卓佳，在他的这个年龄段来说，可能应该是属于这种就是球啊很比较稳定的这种球了，很少说大起大落的这种变化。这球变化是多少？对，这个变化让丁宁怎么都有点没想到啊。反手向上一抬，有一点飘，是丁宁也没有对到点。快节奏之后突然来这么一把，丁宁是对没对上啊。对，何卓佳那种眼神都很淡定，是，哎，对自己很有信心。嗯，好球，难得，自己出现了失误。那种眼神就像年轻的老运动员。是，那种眼神都有震慑对对方。撒龙发球这个旋转能力，不可思议的旋转，有的时候是。他的
发球往往可以给他这个接下来的回合里面造成很大的这种优势。这一局5-5。送到了丁宁的正手。98年生的这个小孩在场上表现这么淡定，真的是很优秀。是，防守的变化很多。是。罗家的很多技术动作不是这种常规的动作啊，感觉。又开始。又来了。看家球。这还是。这还是。对，想一盘打上就是比较难的。嗯。他的球又急又转。是。又长。罗家也是做尝试，因为之前几次接的都不好。嗯。各种方式来试。关键是别人发不出来这球。对对对、嗯。很难找的替代的。对。本身左手发球就是因为他这个位置发特别好，正好在你中间。摔了一跤都，为了救球，自己也笑了。他到关键就是站不稳。是，这个球何卓佳是真漂亮。这个反手的这个大脚是给到了丁宁的正手位大脚，是非常大的角度。这个球也是很拼的啊，是摔了个大跟头。丁宁还是很顽强。是，手给抻了一下，还是左手啊，希望没有什么大的问题。之前那一盘何卓佳其实给的就很让丁宁难受啊，丁宁的这个左手是得硬掰着来回一个球、啊、这要摔着得缓一缓，打得也有点无奈。是，何卓佳是一个心理素质很好的一个小队员、啊、感觉像没事人一样啊，赢了也是这样，输了可能他这综合条件非常好。是，这个我们深圳大学队确实有很多这种潜力特别出众的这种年轻的选手。是，深大这几个小的年轻的都是在这个层面是尖子水平，是将来都是国家的栋梁之才。希望啊，这个你在国家队的层面以后看到他们的人。是，回来丁宁又发这个下轮球了。对，真的是一个就是类似于无解的这么一个招数啊，基本上来说到关键时刻都能用上，发几个得几分。对，基本上是这样啊。又开始发，他还是在发。对，还是顶你。嗯，暂停了。嗯，就说就暂停了。嗯，应该是深圳大学叫的暂停。今天手应该问题是不大，可能是蹭了一下。对，这个时候是深圳大学叫了暂停。深大叫暂停啊？嗯。
想给他们讲的。对，这一下丁丁也是真是拼了，人仰马翻，但这个球确实打得非常的精彩。有时候可能稍微的去撑到一下，但是这个问题是他的这个左手啊，丁丁是左撇，看上去应该问题不大。是丁宁发球啊，现在是8-9，丁宁落后一分。是啊，有时候丁宁的下蹲发球啊，就算接起来，基本上接下来也是他的主动球。主动的球，连续的拉，连续三打断是吧？好，这样的话看何卓佳自己的两个发球了，很关键了，9-9的一个状态。这就可惜了啊。时刻，何卓佳的正手很有质量，是虽然他打的是回合，但是在回合当中他都有加质量。上一个也接到了，对，也接起来。应该往前游。换到自己的发球，机会。心里可能没有准备好啊，没有做准备，这块儿上很快，又回到平局。不够坚定啊，这球，他当成0-0去的。是，也就是自己可能想的稍微多了一点，有点犹豫啊，又来。很可惜，11-13，字母有出现了错误啊！11-13，这样的话，丁宁是拿下了这一局的比赛。很可惜啊，关键的时刻，这两个球啊没有处理好。我写的何卓佳，你说对，还字母。车辆成倍增，道路拥堵时发生，会车并道互不让，夹塞抢道车难行。拉链行进方法好，交替排队路通畅。拉链是并道，你我的需要。
时出行，不开车少开车。作为公务员，我们要带头。没什么急事啊，坐大巴挺好的，节能减排，减少道路拥堵。每天见客户，我们坐地铁方便又快捷。我们四个经常一起上下班，我当司机。深圳人热衷环保。狗狗可爱，带来快乐。出门遛狗，系上狗链。狗狗粪便及时清理，规范管理，不扰邻里，请文明养犬。好的，欢迎回来，看看两个人的第三局的比赛。前两局很可惜，尤其第二局比赛，何叔家是已经拖到了这个11-13啊，最后输掉比赛。所以说，当然确实何叔家打的确实很不错，但是其实就是，这种世界冠军、奥运冠军级别的球员，可能就是这一两分啊，就能够咬住，就能够把你这个吃下。对。这也是示意自己不着急啊，这一盘稍微有点急。是，他暗示他自己不着急。丁丁现在是频繁的使用他的下蹲发球。这球罚的真好。是，但是确实不好接。胶皮，你要被人家打了，你就非常被动，要自己首先上手，要果断一点。对，发球的变化，丁宁是回球直接出台，那么是4-2。之后，这个回合当中啊，何卓佳是落到了这个下风。漂亮！一拍算是搏出去了。很聪明，丁丁的预判出现了一个失误。你这连续两个这样的发球，丁丁都是吃的。发球的质量还是挺高的。坚决，
乱的侧身，他有点适应了他的发球，是，基本上是打通。丁丁继续，这是真的给已经摸着门道了，而且出手很快，丁丁还没站起来还原，球就过去了。他现在是从这个能接起来到现在这个接的越来越好。丁丁估计下一个发球轮转回合估计得换发球了，有可能。现在自己的发球，漂亮，漂亮，连续几个球去到这种大外角。如果他是破了他这个发球，打通了以后，对他能很有利。是。这角度多大啊？是。哎，这球自己可惜失误。发球，来换了。哎，这球就是个运气球，7-9。上网下网了，7-10。行，但是这个还是挺坚决的啊，先追回一分，8-10。接的有点高，这样的话丁丁是侧身拿下了这场比赛3-0，也是为北京队拿下了第二场比赛大比分2-0领先。不过这个虽然同样是这个0-3啊，但这0-3啊，但这场比赛确实何泽家的表现还是应该是值得肯定的啊，有很多的这个可以说对于他来说的话是很多可以值得去表扬的地方。虽败犹荣，是实力差距这肯定是有的，但这场比赛的内容跟第一场